强带每小时150公里风速的希拉风暴，在德国北部的沿海掀起了千层巨浪。那人车都行经的时候非常的危险。观光渡轮被迫来关闭，而德铁也取消了长程列车。那同时呢，英国的陆空交通也大乱，部分的城镇甚至淹大水。现在呢，当局紧急的撤离居民，那民宅的庭院地基也已经被掏空了。不过呢，这个飓风等级的风力意外让越洋航班的引擎推进力加速。那稍后要带您看到的是，英国航空一架波音747客机打破了纪录，以4小时55分从纽约飞抵伦敦，整整提早了102分钟。